啊，等他们师姐摸完高音了，我们就正式上第二课的第二星期一，就是 Kitty 加了钥匙，今天都他们又体现一下。这课程的重点不是告诉你什么叫做最好声音，而是给同学有机会体现一下各种出做的反应。嗱，咁样装咧，咁一般就我嘅装法就咁嘅。咁但系你要决定呢个架对边位先咧，就揾呢、这个，即使有啲琴咧，就呢个开叉位中间嘅耳边。哦，喺下边睇到嘅，就有啲就喺呢度顶住嘅，有啲呢度，有啲呢度，呢、这个就喺呢度嘅，就喺呢度。咁呢度对边度咧？咁就对呢眼钉嘅，咁多数琴都系三眼嘅，咁 U1 咧就两眼，多数琴三眼嘅，哦，反而 U1 就得两眼，咁点对咧就已经企度对到噶，咁好似瞄准咁样望，或者你摆喺呢个垂直啲咁望，就对到即系呢边对住嗰粒，咁样就咁对。咁而三個打環咧就一條直線嘅，好啦，褪翻過少少啦，三條一個直線嘅。咁一般對咧就對呢邊先，對右我就對右邊先。嗱，揸時留心，我主力係左手邊，呢度一定靠近呢度，呢個唔係隔離嘅揸嘅位。咁要輔助下，咁對咗左邊得噶。嗱，呢個唔整齊噶嘛，咁直線噶嘛，對咗左邊，咁我扶扶佢。所以行过呢边，拎喺呢边，啊嗰边入咗去准得滞，啊咁大件入咗去，嗱咁样，但系咁要可以咁摆噶，咁就会容易对啱呢边，嗱咁啊对啱咗，就咁样对法，好简单。当然有啲同学或者啲小中意咁踎低瞄嗰度，亦都得嘅，睇情况。呢部琴咁啱就，咁矮啊，乜咁矮啊？好啦，一般对咧就是对一边就可以了，三个是一条直线的嘛。先画这边，就画倾斜没问题的，再把这边这做中心，做圆形的中心点，再把这边旋进去就行了。现在就是稍微拉紧一边，上一口螺丝固定它，就试试声音，打磨完那。上次啊，Patty 就有一半上了，放了药水。他们今天没放，说声音一般一般的，好听听声音，然后就放药水。拉开录音机了，哦，录这样。是有药水。这些感受就是真的，有一半是比较金属声音一点点的，有一半是比较木声一点的。就看没个蒙过，就一半还会金属声的，一半是金属声。唔知冇感觉到一半好似响啲金属声啲，可能挂住睇相机。有啲事，啊，这样，
啊，跟着就是苹果这边就放药水，你就记得你是放这样的。啊，咁今日就到卡文师姐落药水，咁都稍微解释一下，卡文师姐，咁 T2 这个这样，那上次就是用药也是看样子挺可观的，那么大概应该有一。他这瓶是100 ml，他原本是不是装100 ml？不知道，现在有40 ml 这样来这里。等一下滴，再说明一下这药是什么，再讲明下药水是什么。咁呢个就系 acrylic 上一视频有讲过个认为是什么，就唔记得。咁就浸喺呢啲液體叫 acetone，咁呢個就美國買嘅，呢個係美國 Harvard Piano Industry 嗰度買。咁但買咗翻嚟，因為香港買到 acetone 而家已經買唔到，即係香港冇乜化工原料賣，或者我唔識買咯。以前就喺蘇杭街買到，緊買。咁所以就冇咁後尾直接大陸亦都有，咁呢個 PT Store 買嘅，就已經浸好咗嚟嘅。咁呢啲就擺喺通浸機就用得噶啦。咁而 T1、T3 就代表唔同嘅濃度。T3 就是濃度不同，這個濃度不同。啊，這個原理就是這些它是微小的纖維 acrylic 就溶在裡面，放裡面之後，即係啲底下清水滴落琴水度，咁咧佢就乾咗之後咧。咁啲咁嘅一粒粒嘅嘢就走咗入去，跑咗进去就形成很多小的颗粒在里面，所以这个蓝图就变硬了，声音就变明亮，就咁样有啲细嘅颗粒走咗去咧，就令佢变蓝咗，就变明亮，就呢个原理。咁亦都唔需要担心滴多咗嘅，上一次咧都滴得几溶啊，不要担心。过量使用，三十四节也是很有信心的放下去，就没有什么大问题。如果你那不干净是生意很暗淡的，就最好用浓度高一点的。但一般如果 T1 浓度最低的，我是不建议用，因为怕效果太不明显。还有你滴了进去之后，可能声音你感觉会刺耳朵，这样一点点。是，比较明亮。所以你要再次插针去收定它的，调整它的哦。到插针时候就要把它的声音全部搞均衡它。咁就滴咗惊太明啦，唔惊嘅，你就再插针嘅，反而冇效果你就烦。咁但系效果少，你可以唔使插针，可能又悭啲功夫。如果效果波太强嘅，可能你要省一点工作量，不要再插针，看一下你的工作取向是怎么样咯。好，在放药水之前，如果你从这边放，如果你这样放药水，就下面没有药水。所以要把它取出来，把它打平，放平它，才可两边放药水。但是有说法，就在这边也放，这边也放，可能有一点点影响，但主要影响就是前边半部。最主要不放原因不是要省点药水，这里是，如果要放在这边，有点困难，同埋呢边真有啲难度。呢边可能会有啲影响落呢边，可能有少少影响。如果落埋呢边咧，就有少少难度啊，顺便落呢边。哇，咁呢个都 OK 嘅。好，我们计数啦，拍摄录也有一点点问题啦。这是为什么不用 iPhone 呢？iPhone 也有它的问题啊。用这个 Toy Story。Toy Story 嗰時一
拎出嚟示範咧，師姐笑好似 Toy Story 個整維修玩具嗰個大師傅嗰啲架車，好似啲。呢個係真係攞嚟整琴嘅工具咯。啊，依個咧就係即係個就係冇錯，揾嚟做 voicing 係直身琴專用嘅工具。嗯。就是 voicing 直身琴專用嘅工具，就存到這一個。还有另一件，就是下一刻是在展示，这样就可以睡下来。像 Kitty 世界这么容易，哇！甚至 Kitty 搞一切都搞定，我饭我都搞不定。就这样，都有两面。好，再测试到不会容易掉下，这样就放好了。那慢慢影响近点，就是看颜色有点不同了。那依啲就落咗嘅就深色啲嘅，浅色啲嘅，深色浅色，深色浅色。即是黃黃地色，就唔係啲舊嗰啲灰黑色，依家白啲，黃啲白啲，有啲藥水就黃啲嘅，哦，咁摸下先，啊，好似真硬啲喎，我揸住俾你摸下真係，啊，我拿咗幾試只摸一下，用感，啊，捏它一下，看是不是硬一點點，係咪硬啲嘅感覺，有冇？呢啲係加咗噶嘛？係啊，嗰啲黃黃地啲加咗嘅。咁咁話真係啲質感少少唔同嘅。嗯。鏈下佢好似係硬少少嘅真。都係嘅，好似收乾咗啲水咁樣。係啊。咁佢個就話即乾嘅。Pretty Stosso 是馬上乾的，但他就得啦，啊好。攞台近好煩嘅，好繼續繼續，就是唔係抹眼淚，我哋補個補琴鋪住佢，滴嗰時喺一邊滴一邊就搬搬搬，咁當然你想好啲嘅，全部鋪曬膠袋好，垃圾袋都更加好，再就是保護鑰匙不要跌下去，哦，這樣最好就是整部鋼琴都是翻。塑料袋保护它，稍微摇它一下。咁滴咧，咁一般话滴三滴，即系依位滴，实际上你控制唔到滴几多滴嘅。一般 soft 就是先滴三下，其实根本就控制不了。就是这个位置得到这个位置，颜色均衡一点点，就是它接触药水均衡一点点。拿着光亮的，吸少少，唔好吸太多，嗱吸少少，哇滴嗰几少嚟，吸少少咁样。哦，根本个手指唔使点捻嘅。咁滴勻佢，咁樣。會唔會兩個師姐之間嘅音日少唔同咧？有可能。佢會有問題，就是兩個師姐的手勢不同，這個有可能啊。但如果你藥水兩個都放到足夠分量夠多的話咧，就它變化是有個極限的，也沒有太大問題。就下一颗是插针的时候，就要可能要两颗一起上颗，因为你插多针少一针有点影响。这样，那咁样，啊你再近啲嚟睇睇啊，如果唔系睇唔到点样滴，我滴俾你，一，这个就叫你，这个，那咁样，那见到滴到都几湿下咪。佢嘅份量都幾多？係啊。
嗱，索咗嗰个淋，咁成个面都要索晒，就保证个份量够，就咁样。咩温？嗱，咁而家师姐试滴啦，睇下。啊，师姐试下放药水在低音部分，就是这样重复做。哦，稍停下，等到放高音的位置，我就可以从另一个角度拍摄。等等，放高音，而家落到高音嗰边啦。师姐就是放高音啦，就是有时很难判断属哪个放了，没放就看颜色吧。那下面那个纸巾也是跟着搬过去，几个也都搬埋过去了。咁都好细心，反正件手势都好有细。好近嘅。高啲個羊毛薄咧，一索嗰只索到成個滿曬，你第一般半張紙仔。我都唔使落太多範圍啦，好細嘅。誒，高音薄嘅，高音打磨時，所以都係可以磨磨嘅得。係啊，我都磨磨好多。唔係磨穿咗佢都。嗯。我見到嚿木啦都，好啦，全放曬，掃一次，全翻啦，整個，那清脆是有這個寬度不夠均衡的，這個是日後要調整它的。怎么做特别低？好，咁我哋咧就啱先啊，卡文师姐就已经落药水，已经摸啦，仲湿湿地咁好似。刚才卡文师姐都已经放药水，那么我们就再听一听声音。今天听一次，下几期再听一次，看看会有没有变化。翻得不高，可能你放得唔夠有聲會唔會？可能再放，可能要再放多次，因為聽到都仲陰陽聲啦。依個一、二、三、四、四、四嚟噶嘛？三十度喺邊？邊那邊三十度不夠音？再放。
高音高中覺得掉高音唔係敏感啊，教練專門專家加曬龍唇都好正常。哦，我低音再放多次試下，會唔會好啲？哦，後低音再放到二四幺水先出。好，再搬出嚟再放。啊，今日低音咧再加啲藥水睇下會唔會變化。咁排在乾咗之後咧，仲有變化嘅，再加多次藥水，再低音，但也不排除咧，乾了之後咧會很有一點變化的。所以正式的操作最好就是一個人一次做完它。正式就追一個人一次搞定佢啦。上次 Katie 都係加咗兩次。咁佢咪前咪就三次？係啊，啊呢樣加你嗰啲啫。我覺得因為佢口身啊嘛。可能口身佢要索多啲。係，多啲先可以有效果。索飽滿佢，可能他低音比較厚點，要吸收多點藥水才有效果。中高音就是一点点都已经吸收到饱和。我就全部加下啦。那冇问题啊，全部加下啦。咁咪会更加明显。都会，全部加更加明显。这客人就是给同学一个安全的环境去尝试，这是很重要。到时操作说，哎呀，你不是教最好吗？唔啲唔系教最好啊，波琴反应都唔同噶嘛。我张纸巾啊，哦，攞浪去，湿翻先，嗯，好彩冇滴出嚟，不过检查 keyboard 都有一滴，我唔知边，应该滴啲药水。就再掟再加多咗啲藥水，咁啱先都傾咗其他話題，等少時間佢乾嘅，再測試下。少少啊，不過都仲有分別。咁就唔知係咪乾咗會有分別，感覺就是好像稍微明亮一點點，但感覺還是有一點分別。但可能再等多些少時間給它乾透，可能會好一點點。是很明显的硬满很多。好啦，咁下星期就插针，咁下星期就插针，咁而最尾步咧就尽量整到佢均匀啲。咁如果咁轮住上堂咧，就问题就好大。咁所以下一次上堂咧，就可能会约埋一齐，一次过连堂，两班一齐连堂上，就预多啲时间，即系起码上两个钟头，放下次两个一齐上。一齊商量，一齊協調去做好，就咁樣樣。好啦，今日到此為止啊，拜拜。